生日快乐。我们也可以轻轻当挡一下。唱什么语言啊？祝你生日快乐。谢谢你，你很勇敢呢。你现在害不害怕 ？Little bit。谢谢 ，Thank you so much。我们也可以轻轻当挡一下。我也想借这个机会，我要谢谢我的家人。你可以翻译一下给爸爸吗？你们的到来，让我的人生变得不一样。Like you come here make my life better and different. 你们的出现让我的人生从此不再孤单。Like make our life like together. 孤单，你知道孤单是什么吗？不知道，太好了。我希望你永远都不知道孤单这种感觉，因为你永远都会有爸爸妈妈的爱。谢谢。I love you. I love you too. 谢谢。我的一家人现在都在这里了。我对他们感谢的话，我是真心的想表达，也不是什么放闪什么什么，因为我们回家，其实我们也是平凡的夫妻，也是平凡的爸爸妈妈。我们每天生活还是跟大家一样，要面对不同的问题，所以我很感谢我的先生有一个唱歌的老婆。然后他又给双倍的爱护给我，照顾好家庭，让我好好的继续站在这个舞台上面给大家唱歌。谢谢 ，Thank you so much。I love you so much。谢谢。好了 ，Thank you so much。好了 ，Thank you so much。多谢你哋。